我觉得我们最大的吸引力就是国内的内需那个市场，因为比方说我们做什么零售啊，做什么消费行业的，做什么服务的，我们在香港发展是很有先机的。但是如果那个国内的以内需、科技、金融这3方面结合，我觉得对香港的所有行业啊、所有企业家是一个很大的那个 temptation 啊，就是我们一定要把那个香港的青年人带进那个大湾区，有发展的空间可以不单单在香港那个市场，还有国内的，甚至一带一路其他国家。